啊。我们说有中气，一般就脾胃好，相对来说身体素质比较好，说话声音有中气。那还有一种呢，说话声音很浅，语声低切，这是气虚。还有一种说话声音很浅，但是很尖、很亮又快，那就是偏热，神是燥的。说话声音又尖又亮的，他一般都话多。说话声音比较缓、比较圆润、比较中气足的这种人，且话不多。还有的人说话声音就是我们说那个豆沙喉、烟嗓一般都是偏虚热的多。说话很慢，那我们说气虚、阳虚、痰湿这一类，它会慢一些。说话又尖又亮又快，再带些嘶哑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人说话声嘶力竭的，就是燥。这种人说话这个样子，他肯定干什么事都没耐心，到哪都喜欢去插队，不能等。所以你从这个说话也能判断出来这个人的身体基本的条件啊。